现在去救援一下汽车。车主说爆胎了，昨晚就打电话给我了。由于晚上不方便，车主让我早上去给看一下，说是螺丝也断了3颗。前面3轮叫我帮忙看一下机器。 说是漏油严重，我看了一下是油封问题，让他先开过去店里吧。看。 应该就是前面这个了。先把备胎拿出来。 另外2颗拆试试看。之前修车的费用。外胎基本上是报废了，侧面还有点不好补。我带的螺丝有点短了，更换不了，那就只能先装上备胎，让他去县城搞吧。螺丝刚好是对角，固定速度不超过35至40没有问题。 OK， 收工。这个呢，给它放回后备箱。说明一下注意事项，我就喜欢这样的老表，太爽快了。我说只要10块路费就可以了，老表直接发了50。遇到这种爽快的免费都愿意，主要是高兴信任。 继续去得看一下摩托车启动不了。这你的呗。就是电不足，带有启动杆，不过说是启动不了，那我试试看。
应该是车主没蹬到位。车主说要更换电瓶，我说没必要更换，那是浪费钱，没必要。因为这次主要原因是忘记关电源了。只要车正常驾驶，电瓶就会有电，不用更换电瓶。这种新车这种情况，只要忘记关，时间不是太长就没事。现在回店维修了去。这油封那边嘛，它是油封。2张都是油封问题，那就开搞吧。这个呢是后车门掉了，说是帮忙焊接一下。先搞机器吧。现在给焊一下车门板。继续焊接这个。这个呢是扶手座要断了，现在给它焊接一下。行走该漏油也得处理一下。继续更换电动车牙包。电动车3轮通病。可惜这种后桥是一体的，更换不了刹车盘。像这样晃动间隙大，影响刹车性能比较大。这个又找我帮忙焊起。OK， 收工散会。